台南美展就是所谓的地方美展，很多县市之所以会开放为全国性的征件，主要是地方征件的数量越来越少。但是从这一次我们征件的数量高达673件，就可以看得出来，台南市在艺术的发展跟创作的能量上，其实是不断的蓬勃发展。2021年的台南美展伫今仔开始到10月17号，拢会伫台南文化中心来展出。今仔日嘛特别邀请到3位得到首奖的创作者，做伙来到现场，甲咱分享艺术创作的心得。台南市文化局长叶泽山嘛到现场，表达对所有得奖者的肯定。水墨是，如果你失败了，你的墨胀开来了，你画太重了，那它是无法挽回的这种可塑性。在过程当中，在创作过程当中呢，就更需要的谨慎用心。一路的过程是怎么走下来，以及以后怎么继续走，我觉得最大的一点就是一种热情吧，就是说不上来，就是一种热情，然后让我能够继续画画。以前就是画得很糟糕，然后但就是很喜欢画画，然后就是努力的练习，然后真的遇到很多老师，在这画画过程当中，其实会遇到许多的挫折，还有自己怀疑。那我觉得走艺术就是要去克服这样子的心态，然后不止在画画上有成长，我觉得心里面也有许多的帮助，所以我觉得艺术就是会带给更多人会有更多的成长。透过镜头，咱会当看到目前伫北港南洋国小的老师董佑凯所创作的得奖作品。对于一笔一画中，会用看到书法中的写法丰富变化，透过不断的努力，互伊嘛写出家己的风格，得到评审的肯定。另外，看到立体造型得奖者徐君玉，伊的作品除了看起来非常的特别以外，经过伊细腻的创作过程，用动线甲人的表情嘛做了栩栩如生。徐同学嘛表示，接下来伊嘛咧规划用铁线来创作出更大型的作品，实在互人非常的期待。因为是先从线开始，就是一条线，然后去在空间中拉出一个立体的、有空间的一个形体。所以就是我在做的时候，都是想着可能那条线如果要往前或是往左往右的话，它会让整个形状看起来是怎样。我刚开始会创作，是因为我在大学的时候，就是偶然碰到线材，然后用它做了一个脸，然后那时候的指导老师就跟我说，这也许有可能，所以我就这样一直做下来。我的得奖感言就是首先一定是非常谢谢评审的喜欢，然后就是很开心能得奖，就是也让我在创作上更有动力，就是对自己有比较有信心这样子。然后未来的话，因为我现在是研究所，有比较更多种类的设备，所以我可以用亚焊去做大型的，可能我现在的媒材比较偏向铁丝这样子。我的创作的环境大概就是一张桌子、几支笔，每天利用一些零碎的时间。我觉得不需要很漂亮的环境也不用很贵的工具。大约5、6年前，拜师求教，然后目前的这个指导老师呢，他很鼓励学生要多多参见征件比赛，目的呢不是为了要得奖，而是要在认真准备一件作品的过程中，能够熟练学习的创作技法，然后让自己更加精进。那也因为这样呢，这几年来我陆续参加一些县市的征件比赛。伫今仔开始到10月17号的展览期间，邀请各位市民朋友会用利用时间做伙来现场，透过作品来感受每一位创作者的热情甲创意。台南新闻刘品言采访报道。